你过来，这一眼没看到你，你又跑到那个厨房里去了。娘，我这已经都休养3个月了。邢大夫也说了，我这多走走啊，对胎儿有好处。你怎么说你都有理。你呀，平时就跟那个猴子似的，上蹿下跳的。这让你调养这2个月，倒像是把你给拘起来一样。听娘的话，你这是头胎，一定要。坏了！我灶上放着汤呢，你赶紧休息去啊！娘给你端过来啊！娘，你慢点好。哎呦！娘子，相公，哎，你说这宋静熙巴巴的来，又是送礼又是留宿的，他想干嘛呀？这眼看都快7月了，难不成他想让你替他张罗八珍会？不可能，上回的事儿，就算他忘了，我也不可能忘，打死我都不会再去的。来，给。我记得当日去接你，我曾问过你，你是不是和宋老板发生过什么矛盾呀？相公，有些事儿答应了别人不能说，就只能烂在肚子里。哎，你也别多想，静观其变吧。反正店里那么多双眼睛看着呢，想必他也兴不起什么风浪来。这倒是。哎，东家，东家，嫂子，小曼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觉得那个姓宋的老板不是冲你来的。啊？哎呀，今天早上咱这店一开门他就来了，见到那个汪师傅，立马就笑容满面的上去寒暄，说什么昨日那道茶叶鱼味道极好，想要去请教茶叶菜的做法，顺道就跟着进了厨房。这会儿2个人正在后院说话呢。小曼，你说他是不是来挖墙角的？春喜嫂子，你这2天帮我盯着点这个宋老板，无论他跟汪师傅说了什么，哪怕细枝末节，都要了解个一清二楚。你放心吧，这个呀，嫂子最拿手了。这些年我四处打听你的消息，你既已经回了同安府，怎的也不通知我一声？我去何处，为何要让你知道？要不是你爹要出山的事儿闹得沸沸扬扬，我还真想不到，你竟然如此委屈自己，窝在这么一个偏僻的小店里。如果你是来嘲弄我的，那你可能要失望了。而如果你是来取笑我的，那你更是打错了算盘。因为我在这儿过得很舒心，这么多年从来没有过这么开心。好了，我厨房还有些事情，您慢坐。展瑞，当年的事情我实在没了法子，你不会还记恨我吧？当年的事我已经忘了。你既然来到了花间楼，有事应该同我们东家讲，而不是与我。怎么，你还真打算在这个穷店里干一辈子吗？你几时才能出头？你忘了你的抱负了吗？你忘了你想超越你爹的梦想了吗？这要我说呀，他们2个就是老相好啊！你们是没瞧见呀？这姓宋的怎么说也是嫁了人的，哎，那手就直接搭上去拉扯，也是不怕人瞧见。哎，那汪师傅就没躲开？躲呀，他当然躲了。哎呀，娘，干嘛呀？哎呀，这姓宋的呀，他怎么着也是个女人。咱这汪师傅也不能使劲的把他给推开，是吧？汪师傅呀，就轻轻的把他的手给扶开了。可是这姓宋的自己又贴上去了，
这雅间它就这么大点地儿，你说这汪师傅他还能躲到哪儿去啊？这后来更过分，这都快要直接扑上去了。娘，你好歹有点长辈的样子嘛。娘也年轻过，就不能想象一下了？哎呀，娘，您去忙您的。好，我忙啊。春熙嫂子，咱说正经的，他们聊了这么久，都聊了些什么呀？哎呀，不就是这个宋老板一个劲儿的叫苦嘛，说他一个女人自己在省城支撑着一个14，格外的难。这厨房里也没有一个师傅能让人放心，他就想着找一个人去到后厨里替他把一切事宜都打理妥当。这话里话外的意思，那不就是想让那汪师傅替他去掌管后厨啊？2年了，他这套路啊，一点都没变。你还真打算在这个穷店里干一辈子吗？你几时才能出头？你忘了你的抱负了吗？你忘了你想超越你爹的梦想了吗？这宋静熙若真是来挖墙脚的，你也不用跟他客气，明日我去把他赶走就是了。你何时变得这么野蛮了？人家宋老板在省城，好歹也是有头有脸的人，若是真想赶他走啊，还得好好想个法子才行。有涵，来，快请进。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过来了？我找掌柜的有事说。汪师傅，快请坐。我家没有那么齐全的茶具，你们要嫌弃。东家，我来是因为那个宋静熙，宋老板，宋静熙他……汪师傅是想走啊？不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东家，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？不对，你知道宋老板来找过我，那你为什么不问问我的想法？心意是你自己的，你若是决定了，我再问也是没有用的。是，你主意好，这铺子就算没了我呀，生意照样做，什么也不会耽误。王师傅，我娘子这2日因为你的事可没少为难。她不找你，是尊重你的选择。你现在说这样的酸话，实在是不妥。掌柜，你不想我离开啊？自打你和谭师傅来了我这花间楼，我这店里的生意是越来越好，你们也帮我省了不少心，我又怎会不懂珍惜呢？不过，你若是去意已决，那我再强留你，也是无济于事。掌柜，我不是那样不讲情义的人。我之所以瞒着你，是因为
我不知道你们跟宋老板的交情。倘若你们交情甚好，却因为我闹崩了，那岂不是让大家都不痛快？若真是朋友啊，又怎会干出挖墙脚这样的事儿呢？既然是这样，那有些话我就敢明说了。他与我们家是故交，早些年我从山上下来，瞒着我爹出来闯荡。他跟我说，会帮助我实现我的梦想，我便去了他那儿。刚开始一切都还好，可是后来，我就发现他这个人心术不正，我便起了离意，向他辞行。他答应的倒也是痛快，只是跟我说要摆一桌践行酒。难不成？掌柜的，你真是聪慧。我有一本菜谱，一直随身携带，是我耗尽了半生的心血所写。可那日喝醉之后，他却把我的菜谱给盗走了，想用此来威胁我为他赢得八珍会的比赛。我生气至极，从那以后，我便再也不愿为人做主，一心只想研究我的茶叶菜，踢馆扬名。可直到我来到了咱们花间楼，原来如此，盗取你的心血来要挟你，这倒像是他会做的事儿。这次他能来寻我，说真的，我也挺意外的。有什么好意外的？我跟他也有些小矛盾，你看他，不是照样大大方方过来挖我墙角吗？不过，汪师傅既然不想走，那我便不再同他客气了。师傅，孟大娘要是知道你又下厨，指不定怎么说你呢。你不说我不说，还有谁能知道啊？哎，你去帮我把这蒜剥了吧。云儿，来。这猪手啊，已经好了，咱们把它放半个时辰，
凉了再上桌。师傅啊，这猪手明明是热菜，为什么要放凉了才吃啊？今天做的呀是感人宴，热菜冷吃，你且瞧好了。我终于明白了，这不是鸡爪入猪蹄的，难怪叫感人宴。上茶留人，上汤送客，任凭他脸皮再厚啊，这回也装不得傻了。来，叨扰在先，小麦妹妹还如此盛情，实在让我过意不去。来者是客，宋老板不必介怀。您这是什么意思？怎么了？这难道不合宋老板的胃口吗？您真是……小麦，你对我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宋老板何出此言啊？我这次本是来探望你的，若是有什么地方麻烦到了你，你便直接对我讲就是了。并不曾啊，我还怕自己招待不周，怠慢了宋老板呢。还是您不够吃啊？若是不够的话，我还有一道笋脯鸭掌和凉拌羊蹄筋，也是很拿手的。你这分明就是……啊，我倒是忘了，今日有事要赶回省城。我本想着要来跟你打声招呼，可我一见了这桌子好菜就给忘了。您不吃完再走啊？不了，店里催得紧，改日再来。清河，走吧。那您慢走啊。师傅啊，你这招可厉害了！哎，你看那宋老板的脸都气绿了。对付这种人啊，就得脸皮比他还厚才行。雨儿，哎，你快去镖局找我相公来。今儿啊，天气好，我们做烧烤吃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师傅，你慢点啊，小心点啊。韩师傅，椅子来了，椅子放这儿。哎，韩师傅，帮我把这个椅子放前面，来，然后把那个架子放上去。那，鱼儿，你把那个调料放在上面就行了，慢点啊，别洒了。放这儿吧。哎，你小心点，哎。还有什么要我拿的？把那个菜去拿过来。好。娘子，相公。桃知县那边传来了消息，说是今年的八珍会扩大了参赛范围，省城附近所有县城的大小馆子，凡是过了初试的，今年都可以去参加。哎，那岂不是花间楼也可以参赛啊？啊！哎呦，怪不得呢，那个宋静熙一直缠着咱们汪师傅，这看来啊是想故技重施，想拉拢咱们汪师傅替他去参加那八珍会呢。以我们东家的手艺啊，去了以后肯定赢得漂漂亮亮的回来。就是，哎呀，这八珍会啊，虽然隆重，博得的也不过就是一个虚名。我以前呢还有这一较高下的心劲儿，但自从怀孕了之后啊，我就再也没有想那样的事儿了。师傅，那您今年就不打算去参加啦？不去了。这日子还长着呢，这八珍会年年都有。若是你改变主意了，明年我再陪你去参加就是了。是啊，东家。哎，你别动。没事儿。哎，师傅，我来烤就好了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别忙。这个呀，还是我拿手，没事的啊。哎，慢点。《弟子规》，圣人训，首孝悌，次己信，泛爱众，而亲仁。有余力，则学问。父母呼，应勿缓。相公，你现在教他这些会不会太早了？当然不早了，这胎儿呀，
从小就听。哎，宝宝，你别听你爹的，汪师傅，不愿意学咱们就不学。汪师傅，东家，快请坐。东家也坐。来，我来。不知汪师傅突然过来是为了何事啊？请。东家，今年的八珍会，让我代替花间楼去参赛吧。东家，在花间楼的这段时间，让我对生活有了更多的感悟。我逐渐明白了，所谓的大俗才是大雅的道理。东家放心，我已经不是刚来花间楼的汪展瑞了。这次不能参加八珍会，本来就是我的个人原因。你若是能替我代表花间楼去争上一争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娘的手艺真是越来越好了。哎，我刚才听你说什么你要去省城？汪师傅代表花间楼参赛，我定是要去看看的。不行，胡闹呢嘛！那去省城的路多老远呐，万一要出什么岔子可怎么办呢？不行不行，娘，你先别急啊，我陪着小麦一块儿去，会时时刻刻看着她的。而且省城里有专门为怀孕的女子诊断的大夫，到时还可以带她多去看看，开一些调理身子的药方什么的。那也不行。娘，我就是去散散心的，我绝对不下厨。再说了，有相公跟着我，您别担心了，你就让我去吧，娘。娘，哎呀，好吧好吧，不过你们可一定要仔细着点儿，可千万不能下厨啊。您放心吧，娘。来，喝点热汤。哎，谢谢娘。不知赵公子今日上门拜访，所为何事？宋老板可知八珍会，花间楼也去参赛？听说了。桃源斋赢得了前年跟去年的桂冠不假，但是今年，宋老板还有信心吗？省城的14本就多，再加上周边各县的大小饭馆，若是没有了花小麦的花间楼呢？宋老板，我有一计，不知宋老板愿不愿意听？这人还真不少。哎，咱们到了，你快去准备吧。好。汪师傅，这出事啊不得为官，我们就只能在外面等你了。不过以你的水平，这场比赛一定不在话下，放轻松些。放心吧，东家，您这还有身孕，找个地儿歇一会儿。玉和兄弟，照顾好东家。怎么是他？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府城的八珍会今年放宽了规矩，周边县城的馆子也都能参加了。有这好事啊？那这花间楼也能参赛了？可不嘛！我听说啊，这花间楼的花掌柜啊，2年前就在八珍会上替桃源斋掌勺，夺得头筹啊。依我看，今年这冠军也非这花间楼莫属了。来，您慢用啊！哎，来，满上。哎，来了，走。汪师傅，怎么样了？出事过了，复试定在7天后。
我就说嘛，以你的厨艺，一定没有问题的。哎，这次真是辛苦你了。不辛苦。忙了一天，饿了吧？一会儿呀，我们吃完饭就回县里准备后续的比赛。好，走走。他肯定会很开心的。汪大厨，你知道吗？咱们花间楼参加比赛的事儿已经满城皆知了，过不了多久啊，你的大名也会跟着传开的。哎呦！汪师傅，你这……汪师傅，怎么回事啊？我听鱼儿说你这手……怎么会这样啊？啊！那日参加完初赛以后，我就发现了。当时我一直以为只是手抽筋，没什么大碍，休息几日就好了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些天这个手抖的越来越厉害。怪不得你那日神色不对，可曾去医馆看过？我怕看完大夫说我这个手真的废了，那我宁可不去。哎，你这平日里也是个明事理的人啊，这时候怎么糊涂了呢？啊，脱得了一时，脱得了一世吗？不行，走，咱们去医馆，现在就去，一定能治好的。走。哎，快去吧，别让东家操心了。走，真不用。哎呀，你就去吧。真的不用。走，走，快去，走小心点。大夫，他这手怎么样啊？能不能治啊？你的家中可有什么风邪病史啊？风邪病史啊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没有？我再帮帮啊！哎呀，你这脉象紊乱，忽浮忽沉，倒像是毒物所致啊！毒物？什么毒物啊？这个嘛，不太好判断。这个啊，端午过后啊，五毒繁衍。你最近有没有被蝎子呀、毒蛇呀，或者是蜈蚣等物叮咬过呀？这端午前后，伙计们都会在园中屋内去撒石灰、喷雄黄，并未说见过你说的这种什么毒物之类的东西。汪师傅，你不是说这手抖的症状是在出事当日才犯的吗？那会不会是在府城出的问题啊？府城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哎，大夫，这当务之急是有没有办法治好这症状呀？啊，对对对，你看我这手还能治好吗？哎呀，你们顺着我的手往那儿看，看见没有？我们这家医馆呐，个个是妙手神医，你这点小病不在话下，放心吧，放心吧，啊！哎呀，那就有劳大夫了。
照着我的方子呢，喝上个把月，排排毒素。要多喝热水，多休息。要个把月？这个至少也得个把月，多则好几年呢。这种事情还要看个人体质的。这种事情还是要看个人体质啊。这个庸医，这种废话用他说呀？什么大夫呀，这是！娘子，你别上火啊，小心动了胎气。汪师傅，你放心啊，这病既然能治得好，咱们就一起想办法。从今儿起啊，你们都歇了，去给我找名医，找偏方，不管用什么办法，咱们一定把这病给看好了。东家，不必这么兴师动众的，别担心，真没事儿。哈，那个大夫不是说了吗？多休息，多喝水，没准就能好了呢。10个人生病，8个人都要多喝水、多休息。他不上心，咱上心啊！左右都不能让你糊里糊涂等了。是啊，对为厨之人来说，手是最重要的。我们大家一起想办法，肯定能帮到你的，是不是？对。只剩下5天了。汪师傅，汪师傅，掌柜的，我在古书上找到法子，说刺激的味道有助于经络疏通，说不定会有用。真的？走。来，这是番椒酱，尝尝，吃了就好了。来呀。这可以吃。好，我吃了。快快，这是鲜芥末，尝尝这个。这个，来，这个是咸酸酱，给。怎么样？
小麦说，刺激性的味道要配合运动，效果更佳。啊，走，快点，再快点，再快！来，再来啊！再来，1、2，走！上，快！快！再来，1、2，走！快！上！快！起来！快！不小劲，起来！起来！不能停！快，继续走！来，加油！来，再来！来了。谭师傅，展瑞，我想起来，我老爹啊，以前在京城患过湿疹，那位给他诊治的大夫说过，排毒一定要先排汗啊！来，走，你跟我走啊！哎呀，走，来，真不行了。怎么样了？有没有好转啊？哎，东家，我听说京城有位神医治疗这种疑难杂症特别灵，要不……京城离这儿可远了，八珍会后天就开始了，这时间根本来不及。大不了就弃权算了。八珍会年年都有，做主可是一辈子的事儿。谭师傅，你说的那个神医姓甚名谁？在京城的馆子开在哪儿啊？你告诉我，明日我们就一起过去。这个具体的我还不是很清楚，是早前听我岳丈说过。东家，不必了，我这手可以慢慢治，
可八珍会怎么还想着八珍会呢？我都说了，大不了我们明年参赛也不迟啊。不行啊，东家，今年的八珍会扩大了规模，实属不易。倘若明年它不再扩大规模，那我们花间楼去参加八珍会的机会，可能就更渺茫了。哎，可是你这手，我的手可能是无法参加比赛了。不过这些天，我左思右想，总觉得这个事情有些蹊跷。王叔没事吧？蒸水，快洗洗。啊，谢谢，谢谢。你说那锅巴的倒刺上有毒？只怕是那盆水有问题。我在书上有看过，很多毒素都是相互作用，通过伤口进入身体，效果更明显。可惜了，我们没有证据。不过这个事情，跟那个宋静熙肯定脱不了干系。能使这种阴招逼退花间楼的人，也只有他了。所以啊，东家，我们更要参加八珍会，夺得桂冠，不能让那个宋静熙白占了便宜。嗯。东家，这是干嘛？东家，王展瑞在此请求您去参加八珍会，赢得桂冠。快别这样！